这都要加药。加。我要会不会加那个米苔木？加冰的嘿。要加冰，然后总共4个。好。然后红豆、绿豆2个。抹红豆了。抹红豆、绿豆，没有绿豆好吗？小姐你好，欢迎点来。外带内用。先生你好，欢迎点。有人吃吗？还有阿姨对，这边吃。来小青砖。谢谢。好了吗？那是米苔木，反正是这一个哦。哦，这口感不一样嘞，你可以换着试试看。